台中的江浙餐厅招牌无锡肉骨头软而不烂，限量玫瑰包香甜芬芳。台北有一家东北小馆，酸菜白肉锅加入鲜香三点蟹，还有鲜蚵，海陆双拼超丰盛。小菜麻辣夫妻肺片跟丛林鸡都令人回味。台北的沙茶火锅店，温体牛肉在扁鱼火锅汤头里涮出了鲜甜味，搭配手工沙茶酱，香气十足。请锁定本周日晚间8点《非凡大探索》。